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FSAN。吃到饱在台湾是非常受大众欢迎，同时也是非常多样化的一种饮食模式。今天要带大家来吃的美食餐厅是考状元日式烧肉吃到饱。那跟着我一起进入今天的影片内容咯。今天来的这间是位在员林中山路上，在大马路角边的位置，非常的显眼。一进来就可以看到门口的地方有放置椅子和沙发，让等候待位的客人可以坐着等待。酱料区的种类只有这几种，是不是因为店家对自家的肉品品质有信心，所以认为不需要过多的酱料呢？这个红酒牛肉咖喱看起来好好吃的样子哦，但是怕等一下烧烤吃不下，只好跳过它了。考状元有3种方案，有状元666、职人866、秘藏1299这3种价位。那平常我们大多是选择666元，今天想要来看看1299元和866元的食材如何，所以这次我们就来选择秘藏1299咯。我们请服务人员第一轮先上只有点秘藏1299才有的所有肉品，点完之后会先送来牛肉和猪肉的基本盘。这2种基本盘的肉质其实也是不错的。上的第一道就是日本 A5 和牛，在之前我们先来欣赏一下这盘牛肉。哇，真的是好美的油花，脂肪分布均匀，呈现出美丽的大理石纹路，好漂亮啊！再来这盘是无敌反手拍猪排，好有创意的名称啊！看看这巨无霸的样子，好大一只。再来旁边是手掌大扇贝和霸王黑虎虾，真的是肉如其名啊！这盘是极品厚切牛排，老实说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厚的牛舌，我还真的有点吓到耶。这盘是被誉为猪肉界劳斯莱斯的伊比利猪梅花，看看这也像大理石纹路的油花，和日本 A5 和牛一样，好漂亮。这一轮最后上的是黄金松板猪，上面涂有一层甜甜的酱料，可以增加烤出来的金黄色泽。第一轮已经全部上桌了，看看这些肉，
真的是令人食指大动啊！我们赶快来开烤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烤日本 A5 和牛。肉一翻面，下面的火就被油滴到旺盛起来。哇，看看这有多丰富的油花啊！烤得油滋滋的，这肉质真的是好柔软嫩滑，咬没几下就咕溜的滑进喉咙里了，好好吃哦！再来要烤的是让我吓到的极品厚切牛舌。再看一次这片肉的厚度和大小。你是不是也和我一样，第一次看到这种 size 的牛舌呢？烤得油亮亮的外层，再配上洋葱，我喜欢这种有点脆度的口感，好吃。Nice。接下来我们来烤伊比利猪梅花。黄金松板猪也一起烤吧。伊比利猪梅花和日本 A5 和牛一样，肉一翻面的时候，下面的火也被油滴到旺盛起来。对比松板猪翻面的时候，只有一点小火冒上来，由此我们可以看到伊比利猪梅花富含油脂啊。黄金松板猪搭配之前就涂在上面的酱料，滑嫩的肉质和带有微甜的口味，咬下去时又因为肉切得有点厚度，所以在咀嚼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感受到松板猪肉的美味。接下来要烤的是手掌大扇贝和霸王黑虎虾。扇贝和虾子对比烤肉炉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 size 也是 big 的呢。拿起扇贝时手抖了一下，把金黄的汁几乎都洒掉了，好可惜呀！看看这颗扇贝 ，Q 弹饱满，一看就知道会很好吃。果然咬下去，肉质鲜美又多汁，好吃。用剪刀将虾头先去掉。虾壳很好剥，再看看这 Q 弹的虾肉，这应该可以表示虾子是新鲜的。吃下去果然是鲜甜美味啊！第一轮最后要烤的是无敌反手拍猪排，真不愧是巨无霸呀！整只长度放上烤肉炉，刚刚好呢。这只猪排的油脂也是非常丰富，在烤的过程中，火不时的就变大，冒出火花。哎呀，最上面烤的有点焦了，没关系，等一下再把焦掉的部分剪掉好了。这只巨无霸猪排拿起来好重啊，大只又有点厚度，所以要烤久一点，确保整只都有烤熟哟。将肉从骨头上剪下来。去掉骨头后，光是肉的部分就将整个盘子几乎排满。看看这些烤得焦黄又油亮油亮的外层，吃下去的口感不柴是嫩的。要再说一次，好吃。Nice。一场1299的肉品烤过一轮后，接下来第二轮我们点的是职人866非海鲜的肉品。第二轮我们点的上桌了，依序介绍一下。
虽然没有日本 A5 和牛那样美丽的大理石纹路，但是我们从鲜红色又具有明亮的色泽和油花分布的样子，可以看得出来肉质鲜嫩。很大一块，这吃下去会非常有饱足感哦。虽然没有上一轮那块牛舌这么大块，但以一般的牛舌来说，也算是蛮大块的一片了。虽然是重组肉，但还是蛮期待它的肉质味道。它的肉质、脂肪和骨头层次分明，形状像是一把小剑，很有法式风味哦。肉质呈现出深红色的基调，再加上不少的脂肪油花，看起来是柔嫩的肉质。深红色的肉质加上周围的微细脂肪，形成了令人垂涎的视觉效果。肉质呈现出淡粉红色带浅红色的色调，看起来还蛮特别的。肉的上面涂有酱料，呈现出深红色的色调，加上脂肪分布的样子，看起来很柔嫩。介绍完，我们要开烤了。先来烤极品澳洲和牛。我好像烤得过久了，虽然在口感上没有很柔软，但还是好吃。我想烤的时间如果拿捏得好，应该会更好吃。再来烤薄切牛舌。看到翻面的时候冒上来的火花，就可以知道虽然切成薄片，但油脂还是不少的。吃起来的味道，我是觉得就像一般的重组肉，虽然没有令人惊艳的滋味，但其实是好吃的。接下来我们烤状元大牛排和法式猪排。看这两块肉摆在烤肉炉上，就觉得分量十足啊！这两块肉排的油花也蛮丰富的，翻面的时候都引起了不小的火花。看这烤上来的大牛排，嘿嘿，是不是也想来一块啊？大约7、8分熟的熟度，我觉得吃起来刚刚好。好吃。法式猪排烤起来外层焦黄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烤的有点过焦了，烤的有一点脆度，我还蛮喜欢这一种口感的啦。不过下次应该不要再烤这么焦了。最后做个小结论，我还蛮喜欢烤状元的肉品，从1299元到866元，还有以前吃的666元，不管是哪一个价位的肉品，我个人觉得品质都蛮不错的。当然最贵的1299元的肉品，真的觉得是3种价位中最棒的。我个人很推荐喜欢大口吃肉的朋友可以来吃吃看这间哟。看完了这支影片，喜欢今天的内容吗？喜欢的话，请多动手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哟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